为期两周的香港普及社区检测计划落下帷幕。9月15日，香港特区政府宣布，共有 178.3 万名香港市民参与检测，成功找出最少42名确诊病人。在这过程中，逾6000名香港医护人员主动请缨加入检测队伍，帮助市民进行鼻咽拭子样本的采集。香港护士郑少平从事护士行业已经38年，得知政府招募采集样本的义工，他第一时间便报了名，成为首批核酸检测的义工。我咧就喺八月中啦，收到呢个有个报名啦，咁我哋即刻咧就报咗名咯。身为医护人员啦，就要响应呢个计划，咁支持政府做呢个检测啦，去断绝呢个社区个传播链咯吓。郑少平称，选上成为义工并不容易。此次招募不仅面向全港的公立医院，也面向私营医疗机构和在校的医学生，名额要靠抢才有。后来要抢啊，因为都很踊跃啦。后来想报名嗰啲同事都冇得做，系啊。咁因为先头已经报晒名咧，咁就分晒工啊，编晒岗位时间啊，咁后期报名嗰啲就报唔到咯。9月1日，普及社区检测计划正式开始。香港特区政府在全港各区设立141个核酸检测点，供市民进行检测。郑少平幸运地获得3天的义工名额，还当选了所在检测点的组长。取样人员工作时间较长，7点45分到岗后，一般要到晚上8点15分才收工。为了防止被感染，所有负责采样的义工必须在完成一名市民的采样后，换新手套及清洗双手。多的时候曾一天洗手超过200次。他说很繁忙啊，个台只有5张，一日成过千个市民来做检测，你个人即系市民个检测数目多，你洗手同埋换手套数目又多咯，咁样咯。严格防疫外，取样的过程更是不容马虎。试纸的使用、检测的步骤、取样过程、样本瓶收集清点等，每一步都关系着整个全民检测的结果。所幸每一位义工都尽职尽责，极少错漏，让郑少平十分感动。所有的组员都是敬业乐业的，系啦，即系都好多后生，即系有啲系护士学生啊，咁做的过程咧，就见到佢哋咧都好认真咯。咁同埋着住个保护衣啦，都几热下嘅，但系佢哋都冇乜话怨言啊。咁市民的一句谢谢，也让郑少平回味许久。在他当值的3天里，有牵手而来的年轻情侣，有步履蹒跚的老人家，也有一家几口一起前来。他很开心见到市民对全民检测的支持，也很感恩中央政府派遣内地核酸检测支援队来援助香港，希望能全民团结，遏制疫情，尽快恢复正常生活。我都参与过3日的工作，觉得都很开心的了已经。他们走的时候都很好有禮貌啦，話多謝曬你啊，辛苦曬啦，咁樣即係嗰啲讚我哋咁樣咯嚇，咁啊幫助大啦，因為需要好大量嘅工作人員去做呢個樣本嗰個化驗啦，咁早個派人落嚟幫手，同埋好專業啦，佢哋幫助我哋好大忙咯嚇。